单脚站立五秒钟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台北市长蒋万安亲自示范如何帮小朋友进行发展检测，为了守护儿童健康，提供儿童预防保健及早期疗愈服务。台北市卫生局与教育局、社会局及医疗院所共同携手，从前端健康筛检到后端早期疗愈评估及治疗，建置完善的儿童健康服务网络。首先，在健康筛检部分，针对零到六岁的小朋友，卫生局113年将办理832场学龄前整合性筛检服务，由医疗团队进入幼儿园提供就学幼童身体、视力、听力及口腔检查。为就学幼童，则可参加36场社区学龄前整合性筛检服务及14场次的医院型儿童健康服务整合一站式方案。台北市即将推出儿童健康网络的筛检服务，也就是我们对于学龄前，特别0到6岁的孩子，我们希望提供更全面的健康检查及筛检，搭配中央的政策。我想未来我们的孩子0到6岁啊，不管是针对他的发展、他的认知，我们在台北市总共有14场医院型的儿童健康整合一站式的方案，我们会有868场这样子的学龄前儿童健康的筛检。那我们会针对孩子们这么幼小，他的身体、视力、听力、口腔的检查。那另一方面，通过这样检查筛检，如果有进一步需要相关的疗愈，早期疗愈，我们也都有18家的专业机构来进行评估。我们就是希望让孩子们及早，来了解他们整个成长发展的进度，那如果有可能的问题，及早发现，及早提供相关的专业医疗协助。我自己有3个孩子，那特别3宝，1岁半，那他1岁半就得过2次肠病，所以可以了解身为爸爸妈妈，对于孩子健康，我们不只是关心照顾，而且很辛苦。所以如果说台北市府，结合各医疗院所，包括联医的系统，大家能够来协助对于0到6岁这么小的孩子各项的健康筛检服务，我想对于爸爸妈妈来讲，都能够减轻相关的负担。另外，根据卫福部社家署公布，112年全国疑似发展迟缓的通报人数将近3.5万人。为了配合早期疗愈评估需求，卫福部从今年7月起配合儿童预防保健时程，也新增6次儿童发展筛检，希望协助家长把握黄金矫治期。我们这样政策搭配中央，接下来包括7月1号开始，我们对于包括粗大的这个肢体啊，或者是精细的动作，或者是社会发展以及认知语言等，进行相关检查，同时能够进行我们的全面儿童健康网络的筛检，我想会更全面，也确保我们的孩子能够健康快乐的成长。蒋万安表示，台北市政府陆续推出各项育儿及儿童健康照护友善政策，就是希望鼓励大家多多生育。上个月台北市新生儿人数就创了近5年同期新高，因此呼吁全市家长都能善用这一项儿童健康网络的筛检服务，共同守护儿童健康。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。